生在我心中应该是仙侠剧中的人设，他的嗓音怎么会如此好听呢？每首歌曲都有不一样的感觉，除了好听，很难用其他的词语来形容。今天继续推荐给小伙伴们周深一首特别好听的歌曲《捉木》。这首歌曲已经发行了2周年了，不知道你们还记得吗？还是从来没有听说过这首歌呢？《捉木》是周深为网络剧《绝技凌绝天下》演唱的插曲。周深用极具特色的清澈空灵的音色将故事诉说，好听的歌声伴着旋律起落，要如何称呼才把故事引出？好让我奇齿不唐突，有心含糊。若向你涉足，北风与雪放逐。好过朝暮苦想着，乱已成荒芜，坠入迷雾，掩埋下悲哭，饮冰带热血，无畏一场捉木，让人不自觉地进入歌的情绪当中。周深流畅的转音让这首歌曲更加的动听，他情绪那么的细腻，让这首歌曲充满了柔美。随着音乐的起伏，情绪越来越浓烈，将故事中的人物情感完美的演绎。这首歌曲脑海中就有了画面，太厉害了。周深用最美妙的歌声表达着最真挚的感情，他将这首歌曲赋予了独特的感情，让人沉浸其中无法自拔。注定又是单曲循环这首歌曲了，好久没听了，听不够。小编突然想问一下小伙伴们，那些年你错过了周深多少好听的歌曲呢？因为在其他的文章评论当中看到有人说过这个话题，是因为周深太高产了，可能有些歌曲就错过了。听惯了周深的歌曲，是不是其他的歌曲已经不太适应了呢？他独特的魅力就是这样吸引了无数的人为之痴迷，为他欢呼，每天盼着他的信息，盼着他的新作品。他的歌曲不只是好听，是听多少遍都不够，这就需要高超的技巧和唱功了。有些网络歌曲初听还可以，听几次就够了，而周深的歌曲听不够，这也是喜欢他的原因。有没有同感的人呢？周深的歌总是能够让人眼含泪水。周深他喜欢唱歌，他想唱更多好听的歌给大家，而他也做到了。不论是影视剧还是国家举办的重要活动当中，都能够听到周深的歌声。周深《捉木》发行2周年了，那些年你错过了他多少好听的歌曲呢？欢迎参与话题讨论，你们错过周深的歌曲了吗？你们喜欢听这首吗？喜欢。刚才听起来好像不是很喜欢哦。重新来个结尾。是我徒劳捉弄。